你知道你抓的是什么人吗？赵家人威胁你了是吧？是不是赵孝生恐吓你？我这就找他们去。哎，小张，你别去！妈，求求你了，别去，别去！妈，这么多年了，他们怎么搞我无所谓，但是他们动我家人肯定不行。 我今天肯定不会放过赵小生。哎呀，赵小生，他是你的亲生父亲。什么？其实。 你是韩亚和赵小胜的儿子，我瞒了你那么多年，现在我就把过去的事情全都告诉你。